就在这20来年，大家想寒冷增加了，对吧？实际气候是变热，但是我们的寒冷增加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人类几万年的进化过程中都已经适应了什么呢？夏天热，冬天冷，对吧？适应了，你的基因已经适应它了，你的构造适应它了。冬天时候闭肠，夏天然后怎么样？皮肤开泄，阳气在外，出汗。几万年进化出来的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这个结构，结果最近20年改变了，怎么改变呢？空调出现了，对吧？空调出现以后，我们一年四季都是冷的，冬天冷了，夏天怎么开空调啊？所以我到广东去讲课，这个现场啊，这听众冻得受不了，这样下边哆嗦。我说求求主办单位能不能把空调温度升高，听众受不了了。我到上海去，我告诉大家，我到上海的经验是这样的。无论什么季节上上海，除了冬天羽绒服之外，春夏秋4个季节，我一定要带西装的，穿西装去。为什么呢？夏天上海各个地方全都空调，全都穿西装，你不穿西装你就会冻啊，就很厉害。所以这个温度降低以后，人们本来皮肤开泄，发现外边很冷，闭肠，对吧？血液本来要气血循环快的，冷凝住，那么会怎么样？让它的这个气血凝结，是这样的。我们说会导致血瘀。